掌声有请这一队，有请。男嘉宾傅先生38岁，来自武汉，软件工程师。女嘉宾王女士38岁，来自武汉，职员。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小片看到了两个主要的问题哈，一个主要问题是想要孩子是吧？对，二宝是吧？对，啊，不愿意是吧？是。啊，给了个理由，从来不帮助。和现在还不回家，是这意思吧？是。是现在经常不回家吗？也不经常不回家，只是偶尔，有时候会加班，可能会晚一点。到底是经常还是偶尔？咱把它量化一下，好不好？一个月有几天？一个星期能按时回家一天吧。这个按时回家是指几点？8点左右，因为他工作单位离我们家比较远。哦，那4天是都不回家，还是回来的晚？特别晚，然后再就是有的时候就不回家。特别晚是指12点以后吧，1点2点。哦，1、2点。对。哦，一个月有几回不回家呢？还是其实人家是偶尔？不，一个月总有个1、2次吧，我觉得。哦，是这样的，因为我是一名软件做开发的啊，然后工作性质比较特殊，面向的客户群体比较特殊，他们对这个信息安全比较看重。就是有时候我们白天可能需要写程序是吧，然后晚上才能进这个用户的电脑机房里面进行程序调试。电脑机房是带用电池屏蔽的，就是手机带进去了，那可能就是没有任何信号，就是有时候可能接不到他电话。那么这个事情和他也解释过很多次了，但是后来解释的次数多了，他可能比较被他烦了，以后就懒得再和他解释了，免得引起一些争吵。他工作的性质就是 IT 嘛，都是比较忙，压力比较大的，对吧？其实我挺理解他的呀，主要是他现在变得特别离谱。他以前8、9点就每天可以回家，那你现在怎么就不回家呢？对，也不打电话，也不接电话呢。以前为什么可以接，现在为什么不可以接呢？说嘛，为什么嘛？主要还是工作也是比较忙一些吧。啊，你换工作了吗？换。我觉得他就是不尊重我，你知道吧？你换工作了吗？啊，换过。换过，对，那是不是因为他换了工作，所以变成这样？你要说到换工作这些事情，那就更离谱了。他也不和我商量的，我还是在街上打扫的时候就捡到那个名片，就看见，哎，怎么公司的那个名称啊，还有他的那个职务都已经发生变化了，然后我才知道他换了工作。你说，有换工作不和老婆商量的吗？主任，这样的，因为我觉得不可能在一个工作上干一辈子，是不是？特别作为男人，是吧？换工作其实很正常的事情，是。其实当时我换工作之前也曾经考虑过和他说一下，但主要还是怕他担心是吧？说我失业了是吧？这其实都是已经过去的事了，现在我觉得没必要再提他了。我觉得主要是他不尊重我，换工作我觉得也是挺大的事儿啊。你说怕我担心，你不更应该跟我商量一下吗？就你换完以后也可以和我说吧，他没说，是我自己发现的呀。是是是是是，所以妻子最不满意的就是你不尊重我，尊重性不够。你们俩现在平常还出去玩玩什么的吗？很少，就以前吧，他重心都在这个家里和我这里啊。然后现在真的变化很大的。你能举几个例子吗？有啊，经常的这种事儿啊，就是有一次吧，就我跟他说那个去超市买点东西是吧，东西都比较重嘛，老公肯定要帮忙的吧。对对，他答应好了的啊。我就去卧室整理了一下，再出来人没了。去哪儿了？后来我才知道他去酒吧了。你没打个招呼啊？不，这个事情是这样的，我后来和他解释过。其实我去酒吧其实并不是去玩，而是只是做一份兼职工作。因为我有朋友在我们那边开了一家音乐酒吧，就是有时候他生意比较好的时候，就可能会邀请我过去帮个忙，相当于外搭做个兼职是吧？也可以多赚一点钱，补贴家用。对，这个就算你，那你跟老婆说一句吗？说哎，我得去那边干活挣钱去了。我当时也和他说过，但是他总觉得酒吧那种场所吧，他可能对我还是不太放心。那我肯定不放心啊！您说他本来就很忙，然后偶尔还要加班，那你现在还要去酒吧兼职，我肯定就不满意是吧？然后更何况他还影响到我们的生活了。就前一段31号就是那天跨年夜，你说是吧？家里亲戚都已经说好了到我妈家去聚个餐过个年什么的，我妈提前和他打好招呼了，他早上就出去了，到晚上也没出席。然后我妈就问我妈说，搞什么？不是提前说好了吗？亲戚朋友都在，都问他干什么去了。后来我就知道他去酒吧搞什么跨年活动。跨年夜你不在家里陪老婆孩子，你陪别人跨年，你这像话吗？你我这怎么叫陪别人跨年呢？
当天就是我这个朋友，他也是打电话要想过去帮个忙，然后在那里帮忙，然后手机可能没带在身上。不是，你跟他说呀，去之前，其实较劲的是为什么不说？这个我们已经看到婚姻当中的问题，就是不说嘛，不沟通嘛。就我跟他沟通嘛，通常就是我说，他基本就不搭理你。哦。而且他过生日那次也很过分，你知道吗？他过生日嘛，我想近一段那个气氛都不是很好，我想给他好好过个生日吧，就准备一桌菜，然后就等他，给他一个惊喜嘛，想又吃的，等到半夜没回来，一宿都没有回来，然后第二天就没有任何交代，就像没有事情发生一样。然后我真的当时，您知道我那天晚上等他是什么心情吗？我先第一开始就是我要给他各种惊喜，缓和一下我们俩气氛，重温一下当时的感觉。但是从第一开始想给他一个惊喜，到后来就是心慢慢就感觉凉了。你说这，我觉得他不是加班去。我给我闺蜜发微信，我就说我真是，我说我天真呢、啊，我真是万念俱灰啊！当时，然后我是受不了了，我就去湖南找我闺蜜倾诉一下。我以为就是她会站在我的角度，哎呦，那老婆突然不见了啊，是不是追过来问一下我怎么样啊？怎样？她没有，态度特别强硬，立马就是我要跟你离婚，我都惊呆了，你知道吗？她要和我离婚，我只是让她站在我的角度，将心比心。理解一下我、啊、他一次他就这个样子了，这我真特别难受，变得太多了。我觉得其实我觉得变化最大的是他，因为当时他一声不吭就跑去湖南去了啊，然后我到处找他，找不到他的人，打他电话他不接，然后发了微信他也不回。其实我当时非常非常的担心他，当时我吵架和他说要离婚，其实也在气头之上。嗯，然后我觉得他最近这几年变化确实非常非常大。他都哪些地方变了呢？你觉得？在我结婚的头几年吧，他非常勤快，将家里收拾井井有条，卫生打扫干干净净、嗯、特别是当时的脾气非常的好，非常温柔。嗯，但是最近这几年他开始变化越来越大，开始变懒了，就是家务活也不愿意干，然后卫生也不愿意做，然后家里的衣服啊堆了好几天脏了没换的了他才愿意去洗，也不爱做饭了，肚子饿了直接去叫外卖，然后居然叫着孩子跟着我们一起吃外卖。然后特别是他最近这几年的脾气变得越来越暴躁，越来越要吵架、哎、有时候其实我真的是受不了他的一个脾气、嗯、暴脾气。哎呀，妻子说丈夫是变了，丈夫又觉得妻子也变了。既然是这样，为什么你还想要一个孩子呢？这样的，那我一想嘛，我现在有个女儿，如果有一儿一女是吧，二女成双该多好。怎么样，带女儿吗？小片里说从来不带孩子是吧？不带孩子呀、啊、孩子就从小到大他基本就没有带过嘛。给孩子喂饭啊，穿衣啊，陪他玩呐、啊，这些事情我都干过。你干过几次啊？有的时候你干过几次太夸张了。你就是十个指头，你真是用不着。我觉得一只就够了。他根本就干得很少，然后他抱我们家孩子也抱得很少，基本都不怎么抱，因为他比较讲究个人形象，他怕那个孩子的鞋子呀会踢到他的衣服，就把他衣服搞脏了，你知道吗？他是这样，让我们家孩子跪在他的手腕上，然后这样抱着他。我在外面都从来没有见过。那你觉得一个几岁的孩子他会喜欢吗？他肯定不喜欢是吧？他就扭呀不喜欢。那么他还有第二式端菜，他把那个孩子就那横着这样端着，你知道吧？那孩子怎么会有安全感呢？他连抱都不喜欢他抱抱，你说孩子他会喜欢他吗？你怎么知道孩子不喜欢我？你不在家的时候我总是陪他玩，陪他一起做游戏，他玩得可开心啊。他怎么开心啊？你又不是小孩，你怎么知道他小孩怎么想的呢？那最起码的，他平时本来就在家的时间也不多。嗯，说他的家吧，就我送个孩子去个什么兴趣班呀、啊、什么的，他不会帮忙送一下的。冬天刮风下雨，我们家又有车，我又不会开。你说他送一下我没有什么问题，他宁肯在家里看电视，他都是绝对不会送一下我们的。你想一想，有这样的父亲吗？你还说我大冬天的你给孩子报那么多培训班，什么要是画画啦、舞蹈啊、英语啊、小主持人呐、啊，一大堆一班。你说小孩年纪还那么小，他学得进去吗？但是我报的那些兴趣班又不是什么课业压力特别大的，孩子喜欢，就是我从来没有对孩子的成绩有过要求。我要求的就是他一个就是健康，培养一些兴趣，画画、跳舞、形体啊，然后一些就锻炼一个身体。所以今天来是干嘛呢？主要是我一个孩子带的就很辛苦了。他突发奇想，他还说他要第二个孩子。您觉得我现在这个状态我会要第二个孩子？我肯定是不会要的。哦，其实
我想现在我们还年轻，然后现在国家政策也开放了，对吧？所以更好趁这个机会，其实我们可以再要一个，如果再过两年，我们年纪多大了，到时候真的。你妻子的话你听明白了吗？确实没法给你生，娃儿你去哪儿人也不知道，然后呢，对女儿好像也不是那么疼爱，因为你想嘛，如果再生个宝宝的话，这女儿是不是就得你来带了，对吧？她管那小的吧，你们分工一下，你管得了闺女吗？管得了啊。哪里管得了啊，他根本就不怎么带。我今天到这里来的目的其实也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这个状态，我们没有必要，我也不可能再去生第二个孩子。我希望老师劝劝他，二胎什么的你就别想了。明白了，十年的婚姻是吧？是。打个分吧，你打多少分？100分，满分。70吧。70，不错了，这成绩。你呢？80-90是吧？平常闺女怎么评价她呀？就我们闹得特别厉害那段吧，就是说要离婚的时候，我就问她，我说你觉得你爸爱你吗？我们家女儿说的是，离婚就是不爱了，不离婚就爱吧。哦。然后我当时真的是特别心酸。你怎么会问闺女这个问题？你爸爱不爱你这个问题？因为我都感觉不到啊。就我都不觉得他是挺爱这个家爱女儿啊。那你怎么还打70分呢？那么及格才是。哎，抱怨了。好吧，我觉得看的已经有点端倪了啊。女生其实是不是害怕说如果不给他生他怕他跑啊？我就是怕就是越推越远，渐行渐远，这个家就真的就散了懒了。行吧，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婚姻最大的问题呢，就是没有沟通，没有交流，然后呢，两个人不在同一个频道上。我今天早晨刚看了一篇文章，就说这个婚姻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婚姻的本质其实说到底就是要出让一些权利。你如果结婚的话，你就有这个义务和责任去把你的自由权、隐私权和时间权出让，因为你结婚了。所以呢，你不能再为所欲为了，因为你结婚了，你的时间要平均分配，分配给家庭，分配给工作。因为你结婚了，你的隐私要有一部分让妻子知道，因为她是你的妻子，妻子有权知道这些。所以我觉得对男方来说的是什么呢？你对妻子关心的过少，你们的沟通是无效的，所以导致你们二人现在的关系。希望你们两个人都能回去调整，当然妻子也不要有那么多的抱怨。好，祝你们幸福，谢谢。傅先生您好，我们说什么您都有理啊，你总是有你的道理。你说的对，你说我心不在外面啊，但是你人在外面啊。电话失联，夜不归宿，一个礼拜只有一天按时回家。后来我都跟他说这个事儿了呀，后来我都跟他解释了呀，为什么不之前沟通呢？之前其实也都是沟通过，但是后来怎么说呢？你看你有理吧，我们说什么你都有理。后来歌唱得好，后来我懂得了如何去爱，然后你呢消失在人海。所以要提前说很多事情，要报备，两个人共同来维持这个家庭。你辞职不干了，你要跟他讲，因为他要承担更多的经济压力，在你不工作的时候。其实真是不想让他担心，我所在外面。你有理吧？你不想让他担心，他更担心。你不接电话，我就一个人对着电话不停地打，不停地打，我心里面就有无数的画面。女人想象力是很丰富的，没有人都可能给你想出一个人来。你跟他解释清楚，他不就不担心了吗？你总有你的道理，你觉得，你认为，就像珊娜老师说的，你们俩要沟通，很多事情要说在前面，这是很重要的。然后这位女士，你有你的问题是什么？她刚才说的对，她说你变了，她说你不做家务了，潜台词是邋里邋遢，你不像原来那么精致了活的。
你可能早上起床蓬头垢面，然后就带孩子干活做饭，是不是这样的？差不多吧。差不多哈。所以即使在家里早上起来也要收拾妥当自己再去见自己的老公，这样他才不会去看外面的风景嘛，对不对？带孩子也是一样，不要报那么多兴趣班，找到孩子的天赋然后为他们减压才是最好的办法。永远不要问孩子你爸爸是不是爱你，要告诉他你爸爸是爱你的。给到你们的建议就是，傅先生，什么事儿提前说，如果电话机房里没有信号，麻烦你在机房外面有信号的地方发个视频，我们俩连线聊个天儿，让我知道你在哪儿，让我知道你是安全的。是。关于二胎这件事情，暂时不要生，但如果他改了，再考虑生不生，好吗？祝福你们，谢谢。其实对于有些男人来说，成家不是成个家，就是成个样子，就是男人嘛，得有家，有老婆有孩子，别人有个二胎我得有个二胎。他成家的意义并不代表说我要在这个家庭当中付出多少享受多少幸福，他只是成一个家的样子。你看一个人跟你不沟通，无非是因为几个原因，第一是觉得跟你沟而不通，索性就不沟通，还有一种方式是真的避免你担心，但我认为他是第三种，他压根没想过要跟你沟通。如果是前两种，要么是怕你担心，要么是沟而不通，至少他会有情绪。如果我是怕你担心，至少我会欲言又止，但他压根就没想着跟你沟通，你根本没把这事放在心上。其实我认为沟通是一件挺上瘾的事儿。你身边有一个全心全意为你付出，跟你可以一起商量拿主意的人，你能够跟他一起快乐共享，痛苦分担。你到最后如果你真的依赖上这种方式的话，你甚至心里都藏不住话，没事我就要跟他念叨念叨，这成为一种夫妻的情感交流的一种方式。其实今天最大的问题就是刚刚赵双问的，他问你说打多少分，你说70，他说能达到80跟90，就有人认为这不是事儿，他缺乏做丈夫和父亲的一种心情。你刚才说的那个细节，你说他抱孩子怕孩子的脚鞋会弄脏他的身上，别的人抱你们家孩子都这样抱，你倒抱孩子要端菜。所以我赞同目前至少不能生啊，现在这个孩子还不能得到更多的幸福，那么你再生一个孩子的话，那很显然这个孩子的生活质量和你们的生活质量肯定是严重下降。所以你今天要考虑的问题就是，你能不能适应这样的一个丈夫，你能不能做好更多的交流。对于男人来说，你是否能够做好一个丈夫基本的责任，一个丈夫基本的责任不是扔钱，而是有足够的关爱，足够的照顾。如果你都不具备，你已经不再是丈夫。要生孩子，首先感情得好吧，没感情怎么生啊？从感情开始吧，还来得及呢。所以对于要二胎的家庭来说，是一个特别好的机遇，不是因为要二胎了，而是我们可以借二胎这点事儿，把过去婚姻当中那个不好的有问题的东西修正一下。当我们修正回来的时候，美好的婚姻来了，孩子也可能因此而来了呢。所以你们加油好不好？来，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在听了主持人和专家的一番话之后，我感受到以前确实太看重工作了，忽视了你和孩子的感受。我希望我以后能将更多的精力投入在你和这孩子身上。关于二胎这个问题，我尊重你的选择，你什么时候想要，我们什么时候再探讨这个问题。就是你今天这个态度，我其实挺高兴的。你工作挺忙我也知道，主要我是想你把心真的用在这个家和我和孩子身上。
生二胎吧，现阶段我肯定是不会生的，就再看你的就以后的表现吧。谢谢两位啊，请回啊，慢慢调整吧，慢慢学习，我们都学习嘛啊。来，请关门，请开门。